即馬勞動制度佇要到啊，高雄市獨立總工會早起有100多人去市府抗議。工會講，高雄3年都有79個勞工因為工安的事件來死亡，不過裁罰煞干那是新北市的1/3。尤其是常常拄到勞工才去檢舉爾，公司就隨知影，歷史檢舉人去互算銷，這個市府是失職，愛好好來檢討。包括中鋼高機、中華電信等工會、高雄市獨立總工會，100多個勞工手提抗議訴求，大聲發出口號，愛市長陳其邁出來面對勞工並救的心聲。工會表示，對182年開始，咱高雄當年的勞檢件數，攏敢若桃園也是新北的一半，甚至1/3。尤其定拄勞工去檢舉，公司就隨來問過，甚至閣有勞工叫去公司勞檢找唔到當事人，事後回文講無歸歸。工會這期高雄市勞工局的老師真正上靈。常常都是配合事業單位，不是開罰輕輕放下，不然就是放水，不然就是泄密。去年底前庭發生工人山地溝對4樓摔落來當場死亡，今年3月底嘛建築工地工人互降低地勢。工會指出，這3年來高雄攏總有79位勞工因為工安事故死亡，是6島內底上濟。因佇3月底有做調查，工會會員有將近80成的人對市府的勞工政策不滿。工會強調，高雄的勞工人數超過100萬，市府應該要提出實際作為，不要再行政不中立，拿公權力做公關。再來，我們希望我們的勞工局是主動去行政，而不是等到人家檢舉。以處分率方能真實呈現查的質與量。113年本局勞動檢查處分率為28%。高於全國平均值的21.24%，尚無執法寬鬆或消極裁罰的形式。針對工會提出的這個勞工局強調，一切攏是依法行政，雙方可能有誤解。調解規定，勞工若受欺辱，攏會當隨時向勞工局反映。記者柯家族、柯超雄、高雄場報道。